陪出去陪伊录碟。藏人小朋友学藏文，句型班。七期林波，藏语的词序。动词位于句末，格助词位于所标示的词之后。名词加形容词加数词，名词或指代词或形容词标示属格助词，加上名词。游走在爬坡街上，那里的人们唱着哒哒滴哒哒滴哒，那是河对写的调调。阿爸的情歌收了，酿一首动人的情歌。远方美丽的姑娘，怎能和你一起在唱？怎么唱？怎么唱？怎么唱？nam ye，格助词。藏语常用的格助词。属格，甲也得甲起古记，卡起古起，卡也得卡起古起，牙起古仪。和合并音节的阿起古仪。作格，甲也得甲起古记撒记，卡起古起撒起，卡也得卡起古起撒起，牙起古仪撒仪。和合并音节的撒。拉类格。拿，合并音节的ra，拿，大写叫度，他写叫图，ra写叫如，sa写叫数。从格，拿撒尼，拉撒雷。例句：宁姐杯普莫吉克，一位美丽的女孩。卡拉行波莽波，很多美味的食物。新千波吉克，一棵大树。喜咪冲冲松，三只小猫咪。格尔玛莽波，很多星星。美豆炸敏炸，各式各样的花朵。